每天学习一个 ChatGPT 模型。今天我们来讲一讲理论构建的模型。我们做研究、写文章都离不开去使用理论。大概理论问题呢，是让我们研究者们感到最头疼的问题之一。什么是理论呢？其实理论简单说来，它就是概念和概念所组成的一套复杂的解释体系。好在现在呢，我们有了 ChatGPT 这样的一款神奇的智能工具，它可以帮我们去匹配理论视角，可以帮我们去推演研究假设，也可以帮我们形成一般化的理论框架。现在我们一起来进入它的实操。好，现在我们来看一看怎么样通过 ChatGPT 的实操来去帮我们推荐理论或者理论框架。你看我们在跟 GPT 去交流的时候，一定要有一种对话感。我上来先问他什么是文章的理论框架，因为对话不是随便去乱讲，对话是要跟 GPT 取得共识，所以前面的都是取得共识的一个过程。然后他就告诉我，文章理论框架是指在一篇学术论文当中，作者寻求解释和发展研究问题的过程中所采用的基本理论的原则或者假设等等。然后就问他，我说理论框架和一般性的理论有什么区别？那他就告诉我，理论框架和一般性的理论是两个不同的概念。然后一般性的理论通常是指某个领域当中经典、基础、通用或者具有普适性的学术理论啊，能够涵盖解决该领域内大量的现象和问题。而理论框架呢，是在一个具体的研究问题上构建的理论体系。这个意思就是说，一般理论呢，它可能适用于多个不同的研究去解释多个现象，而理论框架呢，是适合单一的研究，每一个研究都可能去构建自己的一理论框架。然后我就说，是的，我非常认同你对理论框架的理解，我们要适当的啊，给它一些激励，正向的或者负面的。他说，感谢您的认同，我会尽最大努力为您解答学术方面的问题。然后我又问，我说请问是不是理论框架具有专有性？因为我需要确定一下是不是像他说的这样，一个研究就得有一个理论框架。我说甚至任何一个研究都应该具有自己的理论框架。然后他就说，理论框架具有强烈的专有性，因为它是建立在不同研究者对研究问题的认识方法、数据收集和分析等方面独特的理解和选择之上的。你看他还帮我举一个例子，比方社会学当中同样一个问题可能会使用符号互动、功能主义、结果主义等多种理论框架去解释和说明。我说那如果这样的话，研究的理论框架如何具有推广性呢？理论框架的专有性和解释的推广性之间是用什么样的关系？然后他就说啊，对于一个特定的研究来说，理论框架就很强专有性，怎么怎么样。然后他同样还说，理论框架呢，在不同的场景当中，只要经过一定的调整和修改，是可以不断的去拓展的啊。然后我就问他说，这是不是实质理论和形式理论的区别？然后他就说，实质和形式两个不同的概念，不能完全概括理论框架的专有性和推广性之间的关系啊，但这部分就有点扩展了，大家可以不用管它，我们只是给大家展示一下整个跟他沟通的一个思路啊。那么如何理解定量研究通过理论演绎形成理论框架和质性研究通过资料归纳形成理论框架这样两种方法？然后呢，他都又给了我一个解释，分别是关于定量和定向的。然后我就说，谢谢你解释这么多关于文章的理论框架问题，让我受益匪浅。他说不客气，很高兴。然后我就问他，这个时候猜到我的这个目的了啊，因为前面都是一个投喂的过程、理解的过程。我就问说，请问如果给你一个具体研究问题，您能帮我推荐一个合适的理论框架吗？然后注意，我说并不是现有的理论，而是针对该研究具有专有性的理论框架。他说当然可以，如果您能够提供具体研究问题和相关背景信息，我可以通过分析这些信息来推荐合适的理论框架。然后我就直接给他一个题目，这个地方其实调教的不太好，因为事实上我们从后边的答案当中能够看到，他给的这个理论框架呢，并不是他前边所解释的理论框架，更多的是一种现成的理论。那是因为我给他的东西不够多啊，所以这里只是一个试验，大家可以自己再去尝试一下，给他更多的输入提示词。我说，如果我的题目是二代农民工的音乐消费模式，是否可以推荐合适的理论框架？好，然后他说，针对二代农民工的音乐消费模式这个研究问题，可以从不同角度维度去考虑，并选择适合的理论框架进行分析。以下是一些可能有用的理论框架，像社会心理学理论、消费文化理论、经济学理论、传媒学理论。大家看到这里边，第一个他给的这个关键词都很大，对吧？因为社会心理学是一个很大的流派，消费文化也是一个很大的理论的脉络。那他里边又给了很多小的，比方说他把自我决定理论、认知效仿理论、文化价值观理论等等都放在社会心理学理论下边啊，你可以使用他这个更小的。还有像消费文化理论，他下边又列举了文化资本理论、新物质主义文化理论等等。经济学理论下面又列举了啊，像消费者偏好啊、生产消费结合理论等等啊。所以呢，其实这个地方你要给他更多的提示词，哪怕你给他描述一个你整个所观察到的一个事物，给他提供更多的启示，他这个地方他的理论框架就会更加细、更加细致。好，网上这时候看到你推理论框架，我突然想到了刚才忘了问一个问题，就是理论框架的具体表述形式应该如何进行表述呢？然后他就说，理论框架的表述形式可以根据具体情况进行选择，以下几种常见的表述方式，像概念图啊、矩阵表格、文字表述。哎，然后觉得矩阵表格挺好的，我就让他来推荐。
我说请问你上述问题采取矩阵表格的方式重新进行输出，这个时候他就会给到我一个表格啊，以下是基于矩阵表格形式对二道内民工订阅消费模式的研究问题进行的理论框架进行分类和总结。你看到这一步的话，其实如果有一个这样的表格，我们去进行理论的匹配选择的时候，就会更加的一目了然，更加的清晰。当然，这个地方大家其实还可以加上一个方法，比方说不同的理论可能也可以跟不同的方法相匹配，这个地方再加一个方法。啊，你可以在前边的时候，可以在发问的时候，可以在前边加上一个方法的维度。这个时候，在表格当中右侧就会出现方法，比方说定量、定性还是用混合。这样的话，其实更加适合你做一个综合的理论和方法的匹配的一个选择。然后我就说，请针对矩阵表格所推荐的理论框架进行细致的文字描述。然后他又把每一个做了一遍细致的文字描述。好啊，那更多的这个提示、更多的互动和调试的话，大家需要自己去再去进一步的尝试。